第二口，三文鱼口感醇厚，也是有层次的。肥美的入口即化。这一格挑战起来没啥难度。好吃到顾不上评价了。某人期待又落空了。再来一个迷你小鳗鱼，哇，感觉都快赶上一个鱼塘了。这人又想犯规，等会儿企图反抗，用嘴吸，反抗无效。太有难度了。一口吸住了20几条，就算没有那把夹子，我照样可以吸完鳗鱼。吃鱼吃出缩面的架势，鲜嫩的蜻蜓一抿就化开了，太鲜了，整理整齐，方便我入口。从来没有这么奢侈的吃过。鱼子也是好起来了。鳗至多一口缩，被红油浸透的鳗鱼，连骨头都越嚼越香。这小玩意儿一条10几厘，不能用工具辅助吃，太为难我了。我算是发现了，越短越容易成功。再来一个双拼虾，拼的是甜虾和白虾的刺身。咀嚼时还能感受到微妙的脆弹软嫩。跟吃果冻一样。啊，真香。